美女来了。淡水最新打卡秘境回来啦！大家熟悉的观海长堤整修完成，上个月正式华丽回归。我们看一下夕阳。这座宝藏海堤就在我家附近，紧邻淡江大桥，是淡水最新回归的人气景点。我相信它很快就会成为淡水下一个爆红打卡地标。站在长堤上，左拥观音山与淡海新市镇，右览辽阔的台湾海峡，山景海景一次尽收眼底。每当夕阳西下，金色余晖洒满海面，整片天空仿佛披上一层金黄色彩，随手一拍都是令人惊艳的画面。现在就跟着我们的镜头一起抢先开箱这片令人怦然心动的无敌海景，感受淡水最迷人的海岸魅力吧！现在就跟着小星星的脚步 ，Let's run！忙了一整天，就算天快黑，我们还是要带大家抢先开箱我家附近的超美新景点，来瞧瞧这个刚升级的秘境有多厉害。从疫情过后，淡水最新人气景点观海长堤。观海长堤位于淡水沙仑海水浴场与海尾仔之间，临近水管公园，是欣赏夕阳、海景与骑乘自行车的绝佳地点。站在长堤上，左边可以远眺观音山与淡海新市镇，右边则是浩瀚无边的台湾海峡。每到黄昏，夕阳洒落海面，天空云彩千变万化，金色水岸美得令人流连忘返。附近景点也超丰富，包括淡江大桥、渔人码头、沙仑海水浴场、护尾炮台、红毛城，以及热闹的淡水老街。无论是散步、慢跑、骑自行车，淡水观海长堤都是感受北台湾海岸魅力的最佳去处。那个蚊虫最多哈，飞出来的蚊子最多，好多人也很多。今天天空超美的，有云层的变化，然后又是好天气哦。自行车道从这边开始慢慢架高，然后就是往海尾仔那边的方向。淡水最新打卡秘境观海长堤，7月20日开放，全长约1.7公里的高架钢构步道，带你用最美视角欣赏台湾海峡与淡水河口的壮丽景色。漫步在海堤之上，仿佛走进电影场景，迎着海风前行，270度环景视野转角，每一步都是绝佳拍照角度。周边串联沙仑海滩、水管公园及最后秘境海尾仔，无论白天看海，或是傍晚追逐夕阳，都能感受淡水最迷人的滨海魅力。来看，也看，很漂亮哦！来合照，合照，合照。好，前方那边哦，下坡下去哦，就是观海长堤的终点哦，所以观海长堤没有很长哦，大概2公里左右。那下去那边哈，再直走就是那个
海围宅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观海场地的终点，左前方那边就是海围宅，淡水有名的最知名的景点之一。那边都是维持这个天然的这个海岸线，哦，风景超美的。好，我们继续哦。海围宅位于观海场地的终点，也是淡水金色水岸自行车道的最尾端。这里拥有900公尺长的辽阔海滩，漫步其中，迎着海风，感受淡水少见的宁静海岸风情。由于自然涛刷现象，主管单位考量维持这片海岸原有的自然样貌，让它保留最淳朴的美。夕阳西下时，金色阳光洒落海面，海天交织成一幅天然画作，静静享受属于淡水的悠闲时光。来这边走这个观海场地顺便来到这边海围宅看一下。那以前海围宅还没这么多人知道那现在越来越多人知道了。我最喜爱的美国作家之一 Annie Dillon 曾说 ：“How we spend our days is, of course, how we spend our lives。”在忙碌的日子里，偶尔放慢脚步，陪伴家人一起看海，追逐夕阳，感受海风轻拂，这些温暖的片刻，正是岁月留给我们最珍贵的礼物。淡水观海长堤不只是一处欣赏美景的地方，更是一座收藏幸福、记录回忆的海岸秘境。如果您喜欢小星星的这支影片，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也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您的一个支持，都是小星星学英文继续前进的动力。让我们为大家带来更多、更精彩的风景与故事哦！